中国公认可以吃的六种虫子。一、土狗，这种虫子在农村随处可见，可是谁能想到用它来打牙祭也是不错的美味。放开水一烫，除去身上的羽翅和四肢，用炭火在烤锅上烤去水分，加上油盐，便是一道非常拉馋的下酒菜了。二、竹虫，它啃食幼嫩竹笋吸收养分，20天内能从米粒大小长到手指头般粗大，寄生在竹筒内。这种嫩嫩的小虫子油炸是最好吃的，很考验火候，竹虫甘香，似有奶油之味。三、灯蛹，它在各地都比较普遍，一年四季都可以吃到。其中最好的吃法就是用菜油进行煎炸，炸到变脆的时候，香味传得很远很远，几百米外的人都可以闻到它的香味。四、蚯蚓，这个就不用过多解释了，贝爷在荒野求生过程中算是吃过最多的一种食物了，而且蛋白质含量非常高。第五，豆虫，它是豆子上的一种害虫，还是一种高营养食材，它含有大量优质蛋白质，而且脂肪含量特别低，另外它还含有人体无法合成的氨基酸，其中亚麻酸和亚油酸的含量最高，平时人们食用以后既能滋补身体，也能提高身体免疫力。最后一种简直无法抗拒，在很多地区一直能卖上1元的价格了，不知道朋友们有没有看到它就害怕的，更别说吃了。